我们市政府总共，我们的公教警消，还有我们的这些阅兵部的同仁，加起来有56000多人。那么这样子，能够让我们的同仁在未来，在我代理的期间，能够跟我一起携手合作，那么因为有这一个使命的感觉，所以我就毅然接下了这一个职务。那我知道这个职务虽然在2-3个月就必须要改选，就必须要补选，是2-3个月里面，我们当然要做的，虽然时间短，但是呢，我会跟我们市政府的同仁，那么大家互相勉励，我们市政府总共，我们的公教警消，还有我们的这些阅兵部的同仁，加起来有56000多人，那么这样子。能够让我们的同仁在未来，在我代理的期间，能够跟我一起携手合作，让我们的市政，不管是在建设也好，重大的建设都能够顺利的推展，不要有所中断，譬如说我们有一些重大的建设，像我们铁路地下化以后的这个原道的这个工程，或者是我们这个行政院目前正在推动的桥头科学园区的这个市政府需要配合的事项，或者是我们大林埔迁村，我们市政府需要配合的这个迁村计划，那么或者行政院目前对于高雄市非常重视的一个前镇渔港中长程的一个计划，也投入了40亿，那么行政院希望能够将前镇渔港，那么改造成为类似像日本东京丰洲市场一样的一个观光渔港，那么这个也是非常重要，也需要市政府来配合。